有一种成长，仿佛时光的玩笑，让人唏嘘不已。特别是那些曾经光芒四射的童心，小时候的可爱模样令人难以忘怀，长大后却可能逐渐淡出人们的视线，变得与路人无异。而另一种成长，则是岁月的无情雕刻，让曾经青春靓丽的容颜变得陌生，仿佛换了一个人。郭姬，小思，这个名字曾经代表着80年代的清纯与美丽，被誉为清纯玉女，她的美貌曾让世界为之倾倒。然而岁月不饶人，如今57岁的她容颜已逝，令人难以置信。多年未出现在公众视野的她，名字似乎已变得遥远而陌生，但人们依旧能将她与那张曾被誉为世界八大奇迹的容颜联系在一起。虽然她所饰演的角色或许已逐渐模糊，但她的美貌却如同烙印般刻在人们的记忆中。年轻时的郭姬，小思，明媚娇艳，光彩照人，她的美貌无论在东方还是西方都备受赞誉。然而57岁的她却仿佛经历了巨大的变化，那双曾经充满灵气的眼睛如今已失去了往日的清纯，那张曾经令人惊艳的脸庞也变得陌生而难以辨认。特别是她的嘴巴，与曾经的性感红唇相比显得尤为夸张和不协调，唇膏的颜色似乎也与她现在的模样格格不入，让人不禁感叹岁月的无情。人们或许会疑惑，难道人变老了审美也会随之下滑吗？但无论如何，郭姬、小思的容颜和穿着都已不再是人们关注的焦点。站在大街上，她与那些跳广场舞的老太太已无太大区别，曾经的绝世容颜已不复存在。然而尽管容颜已逝，郭姬、小思的生活却并未因此暗淡。2022年底，在纽约市的麦迪逊广场花园举办的一场盛大音乐会上，她带着两个女儿现身。虽然岁月在她的脸上留下了痕迹，但她的头发依然浓密漂亮，身材也保持得很好。她的衣着时尚，气场强大，整个人的状态看上去比实际年龄要小许多。不过人们依然难以从她脸上辨认出年轻时的模样。57岁的郭姬、小思虽然依旧可以称得上漂亮，但与年轻时相比已判若两人。她的两个女儿也随她一同亮相，大女儿罗文穿着与妈妈配色相同的衣服，母女俩站在一起看上去十分喜庆。而小女儿格里尔则穿着时尚的西服套装，露出了里面的内衣，展现出自己的个性和魅力。尽管波姬、小思的容颜已不再是人们关注的焦点，但她的生活和家庭依然充满了幸福和温馨。她的两个女儿也都继承了她的美貌和气质，各自展现出独特的魅力。或许这正是岁月赋予她的另一种美丽和成长。曾经风华绝代的波姬、小思，其盛世美颜让人叹为观止。然而相比之下，她的两个女儿似乎并未继承母亲那令人惊艳的十分之一美貌，实在令人惋惜。回首波姬、小思初出茅庐之时，那些旧日照片仍旧熠熠生辉，令人不禁感叹上帝的手笔竟如此神奇，创造出如此绝美的容颜。美貌为波姬、小思带来了荣耀，却也在她成长的道路上布下了荆棘。1965年，她在美国诞生，母亲是一位风姿绰约的模特。然而命运多舛，她还未出世，父母便分道扬镳，母亲独自肩负起抚养她的重任，生活拮据，母女相依为命，日子过得尤为艰难。郭姬、小思的人生似乎注定与众不同，早在她11个月大时便踏上了演艺之路，拍摄了人生中的第一个广告。然而成名之路并非坦途，10岁时她拍摄的裸照竟被刊登在花花公子上，13岁时更是在影片《漂亮宝贝》中饰演一个风尘女子，其中的吻戏和裸露镜头让她的童年笼罩在阴影之下。尽管年仅13岁，郭姬、小思以美的倾国倾城，美貌让她迅速走红。然而那个时代的美国尚未如今日般开放，人们在惊艳于她的美貌之余，也对她的母亲发起了猛烈的指责。人们认为她母亲过早地让女儿接触这些情色露骨的事物，将女儿当成了摇钱树，完全不顾及她的感受和未来。郭姬、小思的母亲是个复杂的人物，
他让女儿涉足风尘，却又在教育上极为严格，尽心尽力。他让女儿学习芭蕾、钢琴，培养贵族气质，同时规定女儿每晚十点前必须回家，言谈举止不得粗俗，所有商业活动都不能影响学业。然而，对于年轻的波姬·小斯来说，成名的过程却充满了痛苦和迷茫。她被人们称为“性感小猫”，被贴上了性感的标签，这个标签让她感到耻辱。为了摆脱这个标签，18岁时，她决定暂时退出演艺圈，进入大学深造。大学毕业后，她渴望重返影视圈，却发现资源匮乏，只能继续在母亲的控制下生活。直到后来，她签约了新的经纪公司，才真正摆脱了母亲的束缚。她努力撕掉身上的性感标签，将脱掉的衣服一件件穿回，重新找回了自己的尊严。纪录片《漂亮宝贝》波姬·小斯中提到，她在年仅10岁时就已经被人们视为性感符号，这或许正是波姬·小斯过早成熟、过早挥霍青春的写照。然而，她终究凭借自己的努力和坚持，走出了属于自己的道路，成为了一个更加独立和坚强的女性。波姬·小斯这个美丽而坚韧的名字背后，藏着一个苦涩却不屈的童年。早年父母离异，她跟随母亲生活，然而母亲的生活自理能力却不尽如人意。在纪录片中，波姬·小斯袒露心声，与其说是妈妈在照顾我，不如说是我一直在保护她。这样的童年无疑给她的人生蒙上了一层阴影。母亲离婚后酗酒成性，情绪难以自控，年幼的波姬·小斯只能小心翼翼地照顾着母亲，生怕触动她敏感的神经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11岁的波姬小斯便与27岁的男演员拍摄了吻戏，这在今天看来无疑是不可思议的。然而他的母亲却对此表示接受，美貌给波姬小斯带来了无尽的荣光，却也让他承受了巨大的压力。他曾是母亲手中的武器，也是日后独立的资本，人们称他为世界第八大奇迹，那是他一生的荣光。然而美貌背后是她对童年的无法释怀和对母亲的复杂情感。作为角色美人，波姬·小斯自然吸引了众多追求者，其中不乏重量级人物，流行天王迈克尔·杰克逊便是她的追求者之一。然而波姬·小斯却选择了与他保持朋友关系，拒绝了求婚。在他看来，做朋友比做夫妻更为合适。回忆起与杰克逊的过往，波姬·小斯坦言，迈克尔是独一无二的那种人，我们在一起的时光总是被媒体关注，有时会被形容为奇特的或不可能的一对。2009年，杰克逊突然离世，波姬·小斯在他的葬礼上坦然回忆了与他的点滴，他心中的杰克逊是那个曾经温暖过他的人。关于杰克逊与波姬·小斯的感情，外界一直众说纷纭，有人说他们只是好朋友，也有人说他们曾经相恋。然而无论真相如何，他们之间的深厚友谊都是无法否认的。杰克逊经常去探班波姬小斯，与他一起玩耍，两人在一起的时光总是充满了欢声笑语，守护着一个喜欢的姑娘慢慢长大，这种友情确实让人羡慕。外界认为他们在谈恋爱，或许正是源于这种深厚的情谊。波姬小斯在追到杰克逊时曾说，迈克尔一直都很信任我，相信我能支持他，做他的女友。虽然我们不能确定杰克逊是否真的爱过波姬小斯，但从他的一些言辞中可以看出，他对他确实有着特殊的感情。波姬小斯与迈克尔杰克逊的故事或许永远都是一个谜，但无论如何，他们都曾是彼此生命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他们的故事就像一部永恒的传奇，永远留在人们的心中。波姬小斯那个曾经闪耀在镁光灯下的绝美女子，她的爱情故事总是令人津津乐道。其中她与流行天王迈克尔杰克逊的绯闻更是被传为佳话。她曾坦然提及杰克逊的求婚，因为不想失去我，杰克逊曾多次向我求婚，但出于种种原因，我们并未步入婚姻的殿堂。或许这就是缘分的捉弄，让两个如此优秀的人未能携手共度一生。然而波姬
小斯的感情之路并未因此止步，他曾短暂地与运动员阿加西步入婚姻的殿堂，但这段婚姻仅维持了两年便以分手告终。阿加西似乎并非他的良人。波基，小斯在这段婚姻中并未得到应有的尊重，最终只能带着伤痕离去。历经感情的坎坷与磨砺，波基，小斯终于找到了他的真命天子。作家克里斯，2001年，他再次披上婚纱，与克里斯携手共度余生。然而，命运似乎又给他设置了一道难题。由于曾经的手术，他自然受孕变得异常困难。为了拥有一个完整的家庭，波基，小斯不惜付出巨大的努力。他先后经历了7次人工试管，才终于迎来了两个可爱的女儿。这份母爱与坚韧，让人不禁为之动容。如今，波基，小斯已经57岁，岁月在他的脸上留下了痕迹，但他的气质与自信却愈发凸显。虽然他的容貌已不复当年，但那份从容与优雅却让人无法忽视。他带着女儿频繁露面，似乎在为女儿未来的娱乐圈之路铺路。尽管波基·小斯已经淡出大众视线多年，但他的美丽与传奇依旧被人们铭记。他的美貌曾是无数人心中的惊艳一夜，如今他以另一种方式继续着他的精彩人生。或许对于波基·小斯来说，老与不老，美与不美已经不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依然保持着那份对生活的热爱与追求，依然散发着独特的魅力与光彩。